很多车的雨刷总是发出异音，换新的过没几天又开始响。其实我告诉你，可能不是雨刷的毛病。我教你这招对你很有帮助。当你车上的雨刷片也出现异音时，先别急着换雨刷，先把你的雨刷片拆下来。 再轻轻的把雨刷臂放回玻璃上，然后你观察一下这个平面和玻璃是不是处于一个水平贴合的状态。很多车用长时间了，它的雨刷臂就会变形，导致这个平面出现翘起，向左翘或是向右翘，这都导致这个雨刷片呢在安装以后，它和玻璃摩擦的角度发生了变化。我们可以用螺丝起子或是扳手给它敲一下。 你让这个平面保持水平的状态，有可能就会好了。这招对雨刷的异音有很大的帮助，它都有根治的效果。如果这招用完了，它还是发出异音，你再去更换雨刷也不迟。收藏起来，因为卖雨刷的绝对不会告诉你。